大家好，今天是装饰画星空系列的第一期视频。那我们先用这个黑色的丙烯呢，将这个边缘的两个角的地方开始触发，逐渐的往中间收拢。越往中间呢，这个颜色可以稍微加入一些白色，然后往下面的部分呢，可以稍微加入更多的白色，让这个颜色变灰一些，变浅一些。像我视频当中一样，画完之后呢，稍微用这个羊毛刷去过渡，过渡完之后，这个笔呢，这个羊毛刷一定要放在水里，不然的话，等一下干掉就容易坏掉。下面我们就直接用这个纯黑色，把这个底下的颜色直接填满就 OK 了。然后画完这一个部分呢，我们用这个热风机把它吹干，这样的话可以方便我们继续快速的完成下面的内容。用柠檬黄加入少许的白色，这个颜料一定要薄，不要太沾太多，可以稍微加入一些水。让这个颜料容易扩散开，或者是画的朦胧一点，薄一些，像我视频一样，还有加入一些红色，朱红加白，朱红加柠檬黄产生的橘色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用这个刚刚的这个羊毛刷沾少量的水，稍微过渡一下，过渡完之后直接用热风机吹干之后，我们用这个牙刷依次沾取白色、柠檬黄加白、朱红加白的这种颜色来喷在这上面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喷完之后直接吹干就 OK 了，然后用这个非常小一点的笔，也就是说1号0号都可以，把这个竖杆呢给它画出来，记住上面尖下面粗，角度这个透视角度呢也要像我一样，然后要记住画一些小的小树，不要全部都是大树，对吧？穿插在里面，树叶像我一样画得有参差不齐，大家不要把这个树叶画得非常的整齐工整，而且远处的树呢应该要更小一些，这个叶子应该更小，越往前的叶子更大，注意这个透视关系。这样的话，我们这一个简单的一个星空的装饰画呢就简单完成了。最后去调整一下细节，再装上一个简约的外框，看一下效果吧。喜欢就关注画草艺术吧。